你说川藏线上卖咖啡能赚钱吗？不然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人在卖啊？怎么不赚钱嘛？说这话的呢是我朋友老叶，是属于卖咖啡赚到钱的那种。目前呢在甲公坝空中花园弄了一个帐篷咖啡，据他所说啊，一个月最高收入呢，因为他在的这个地方是目前非常火的空中花园。我倒不是关注他的收入是多少，我好奇的是啊，在一个小小的帐篷是如何承受这么大的量的。最关键啊，这里没电啊，怎么做咖啡的？手磨总不现实吧？那不得磨冒烟了？你还别说，干冒烟的不是手磨，而是咖啡机。这个前2天刚刚干废啊，这个呢是备用的，过2天又会到一台更大功率的。电就来自于这台大疆的 Power 1000，这台电源呢我也有，之前自驾阿里的时候呢带的就是它，2200瓦的输出功率呢，带咖啡机确实没啥问题。如果自驾你像电饭锅、烧水壶、电磁炉、吹风机它都可以带动，但是如果光靠这一台1度电的，需要做这么多咖啡肯定是不够的。听他说户外电源呢都换了2个了，现在全部都换成大疆了。边上这个是他刚买没多久的，同样是大疆的2度电的家电包，这一下结合呢就有3度电了。这个家电包的大小呢倒挺有意思的，1度电的体积呢却拥有2度电的容量。目前3度电的话呢，其实你想要做汽车移动咖啡或者是房车自驾呢，完全够用了。如果不够呢，它是可以继续扩容的，最大可以扩容到11度电。现在加了家电包，充电速度快了很多，以前只有1200瓦，现在提高到1950瓦。输出功率呢，以前不是只有2200瓦吗？现在提高到2400瓦。我实际使用过程中2600瓦它也没有断电。你以为整这2个就完了吗？他又弄了一个薅大自然能量的神器，就是这个太阳能充电板，也是大疆的。他通过线路把太阳能板放在帐篷外面，这个真的是薅大自然的羊毛啊！而且在这个高海拔，阳光真的顶得很啊！这款太阳能板的功率呢是200瓦，在他们这么好的阳光下，5小时左右呢可以充满1度电。大疆有2款太阳能板，一种呢像这个可以折叠的，方便携带和运输，还有一种柔性的，适合房车。现在这一整套下来呢，真的牛啊！基本上1个礼拜拿到上下充1次电，这个它真的太夸张了。一整套呢满足了它整个供电系统，像他自己的手机充电啊，还有这个需要来点氛围感的音箱啥的，都是靠大疆的户外电源。包括客人的手机没电了，2个 B 口2个 C 口呢也足够使用。老叶还拿出手机跟我炫耀起了智能控制，原来他还配了一个大疆的无线模块，通过无线模块可以跟 APP 远程控制，像电池状态啊、充电速度啊等等。其实你看做生意啊都不容易，生意不好嘛担心，生意好嘛又担心电不够。但好在目前整个供电呢，在一整套大疆的加持下是完全不用担心了。也希望他生意呢能越来越好。